各位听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来到安康百汇，我是李安然。今天咱们要聊的这个话题，可是关乎咱们的切身利益，甚至能直接保住咱们大半辈子的积蓄。您是不是也听说过，出国带现金只要不超过1万美金，就可以安心无忧了？李安然今天可得给您提个醒儿，如果您真这么想，那您可能一脚刚踏出国门，另一脚就踩进了大麻烦里。不是危言耸听，现实情况是，哪怕您带的钱明明在限额内，海关人员一个简单的问题，就可能让您的钱被全部没收，人还要被扣在机场那个冷冰冰的小房间里盘问好几个钟头，严重的，以后这个国家都甭想再去了。您心里可能犯嘀咕，我规规矩矩带钱，也没超额度，能有什么问题？问题啊，往往就出在咱们那张嘴，出在咱们回答问题的态度和那几个听起来特平常，但在海关耳朵里却像警报一样的关键词。有些话，咱们自己觉得是人之常情，是帮朋友、疼孩子，可在海关的法规和逻辑里，那可能就是洗钱，就是非法商业活动。所以，如果您不想让自己辛辛苦苦攒下的养老钱，给孩子准备的学费，在异国他乡变成一堆被收走的废纸，请您一定踏踏实实坐下来，把今天这期内容听完。在李安然给您拆解海关那个标准答案之前，也恳请您帮个忙。如果觉得这些生活里的实在话有用，请一定给安康百汇点个订阅，按一下旁边的小铃铛。您的每一次支持，都是李安然继续为大家搜寻这些保命锦囊的最大动力。也欢迎大家在下头留言，聊聊您或者身边朋友过关时遇到的惊心动魄的事儿，咱们一起交流，图个出入平安。接下来，我们开始说正题。其实啊，很多咱们中老年朋友，不管是出国看子女，还是全家去旅游，心里都揣着一个自认为万无一失的护身符，只要我不带超过1万美金，我就不用申报，海关问起来，我老老实实说个数就行了。可您往往忽略了海关人员的职业习惯，他们问带了多少钱之后，几乎100%会紧跟着问一句，这些钱是做什么用的？就这简简单单的一句干什么用，不知道难倒了多少本本分分却不懂门道的老实人。咱们先来说个真事儿，这是住在台北的一位陈伯伯，今年60出头，退休了，儿子在旧金山成家立业，好些年没回来了。陈伯伯心疼儿子在外打拼不容易，自己攒了一笔钱，换了7500美元现金，想着过去看看孙子，顺便帮儿子把接下来2个月的房贷给交了，给孩子减轻点负担。过海关的时候，一位表情严肃的海关官员照例问他带了多少钱。陈伯伯很诚实，用他那带着口音的英文回答7500美元。官员紧接着就问，这笔钱是用来干什么的？陈伯伯心里琢磨，这钱是给儿子的，父子之间有什么好隐瞒的？这正体现了咱中国人的亲情嘛。于是就照实说，给我儿子的。就这一句话，麻烦立刻就来了。海关人员一听是给儿子的，眼神马上就不对了，立刻把陈伯伯请进了旁边那个传说中的询问室。为什么呢？因为在海关的逻辑体系里，这笔钱的性质瞬间就变了。如果钱是您自己旅游消费，那是受欢迎的游客行为，但如果您明确表示这钱是要转交给在当地生活的另一个人，这性质就可能从个人消费变成了资金转移。他们会立刻警觉起来，这笔钱是不是您儿子在当地的非正当收入，或者您是不是过来替儿子经营什么未申报的生意，甚至怀疑这涉及跨国洗钱或者非法财产转移。陈伯伯在那个只有一张桌子、灯光惨白的小房间里足足待了4个多小时，急得血压都高了。最后是儿子接到电话，火急火燎地赶到机场，出示了工作证明、纳税记录，甚至银行的房贷还款明细，才好不容易把老父亲接出来。但那7500美元还是被暂时扣下了，要求后续补充陈伯伯本人的资金来源证明。原本是一场盼了好久的团圆，结果的一天就搞得人仰马翻，身心俱疲。这就是李安然要提醒大家的第一个关键误区，千万不要以为只要我说的是实话，尤其是涉及到把钱给别人的大实话，就一定能顺利通关。在海关那个特殊的环境里，您说的每一个字都在定义您所携带资金的属性。
陈伯伯的教训就在于，他过早的、明确的指出了这笔钱的最终归属权属于别人，哪怕这个别人是自己的亲骨肉。咱们再来讲的二个真实的例子，住在高雄的刘阿姨，为人特别热心，在社区里人缘极好。去年她和几个老姐妹计划去意大利玩，姐妹们听说那边奢侈品价格有优势，就纷纷拜托刘阿姨帮忙代购几个包包，每个人凑了几千欧元给她。刘阿姨总共带了差不多13000欧元，她知道超过1万美金等值货币需要申报，于是就很守规矩地填了申报单，心想我依法申报了，总该没问题了吧。过关时，海关官员看着她申报的单子，问她为什么带这么多现金。刘阿姨觉得自己手续齐全，挺坦荡的，就实话实说，我是帮几个朋友带的，我们打算一起去买些名牌包。结果刘阿姨的现金被当场全部没收，她还面临高额罚款，更严重的是她被记录在案，很可能以后都去不了那个国家了。为什么明明申报了，后果还这么严重？核心就在于帮朋友带这4个字。在反洗钱法规极其严格的欧美国家，帮别人携带大额现金或帮别人进行大额采购是极度敏感的行为。海关会认定您此行的目的并非纯粹的旅游消费，而是在从事未经申报和许可的商业代购活动，这轻则被视为违规商业行为，重则可能被怀疑背后存在有组织的规避海关监管的资金流动模式，也就是洗钱的嫌疑。刘阿姨觉得是邻里间互帮互助，举手之劳，但在海关的法律框架下，这已经是在触碰红线了。听完这2个例子，大家是不是觉得过海关问话简直像在走钢丝，一句话说错就万劫不复？其实啊，这里面是有标准答案和安全话术的。李安然在这里要告诉大家一个最核心、最要紧的原则。当海关问及现金用途时，您的脑海里必须立刻把自用和他用或商用区分得清清楚楚。在海关的认知世界里，旅客携带的钱只有2种，一种是您自己旅游期间要花掉的，这叫自用资金，是合法且受欢迎的；另一种是给别人的，帮别人带的，或者用于生意往来的，这叫第三方资金转移或商业用途，是重点审查甚至严厉打击的对象。所以，请您一定记住，哪怕您这钱兜里揣的，最终确实是想给孙子当红包，或者给女儿贴补家用，在您双脚站在海关柜台前的那一刻，这笔钱必须也只能是您个人的旅游消费资金。那么，那些经常飞来飞去的商务人士，或者我们空乘人员是怎么教自己家人回答的呢？李安然给大家总结了几个非常实用的应答模板，大家可得记牢了。第一个也是最重要的模板，当海关问 Why do you carry so much cash？ 为什么带这么多现金时，最安全、最通用的回答就是 For my travel expenses， 作为我的旅游花费。这短短几个词就是您的护身符。因为作为游客，您带钱来这个国家消费是他们最乐见的行为，您可以非常自然、自信地解释说，这是我计划用于接下来几周的酒店住宿、餐厅用餐、景点门票以及购买一些纪念品的预算。即便您带了9900美元，只要您清晰、镇定地表明这是旅游开销，海关官员绝大多数情况下不会再深入追问。第二个模板，如果您携带的金额确实比较大，海关可能会流露出疑惑，一个人旅游需要花这么多吗？这时候，您可以顺势解释为家庭旅行的总预算。比如，如果您是和伴侣一起，或者带着孩子全家出游，您就可以说，这笔钱是我们全家这次旅程的共同费用，包括所有人的机票、住宿、餐饮和购物。这样一平均，人均数字就显得非常合理了。第三个模板，如果您的行程里确实包含了要赠送给亲友礼物或现金，切记不要直接说给钱 give money。在西方文化语境里，长辈为晚辈准备礼物 gift 是非常正常且受尊重的。但即便是准备作为礼物的现金，在报关和回答问题时，也要巧妙地将其融入您的整体旅游预算或个人花费中，不要主动去强调它的赠与对象和性质。李安然还要教大家一句可以事先练习的万能金句，英文不好的朋友可以写在小纸条上备用。
当被详细盘问时，您可以镇定地看着官员的眼睛说 "This is all my personal money for my own travel use." 这都是我个人的钱，供我自己旅行使用的。这句话就像一面盾牌，能有效抵挡掉大部分的怀疑和追问。在这里，李安然要特别叮嘱咱们的中老年朋友，咱们中国文化里重人情，讲互助，觉得帮老乡捎点东西，带点钱给他在国外的孩子，是再正常不过的事。但在国际机场的海关，这条人情社会的规则完全不适用，那里只有冷冰冰的法律条文。首先，绝对千万不要替任何陌生人携带物品，哪怕是一个看起来微不足道的小信封、小包裹，或者对方看起来多么无助、多么可怜，甚至以重金酬谢，这些物品里很可能藏匿着非法现金、毒品或其他违禁品。一旦在您的行李中被查获，您就是第一责任人，百口莫辩，可能面临严重的刑事指控。其次，如果您携带的现金包括旅行支票、汇票等总额确实超过了$10,000或等值外币，李安然强烈建议您一定要主动、诚实的申报。很多人害怕申报，觉得会被征税或扣留，这是极大的误解。申报 declaration 只是一个程序，目的是向海关声明您携带了超过限额的合法资金，并证明其来源正当。通常，只要您主动申报，并能够出示合理的资金来源证明，如银行取款单、卖房合同、退休金发放记录等，海关只会简单核对，很快就会放行。最冤枉的情况是，您带了$10,050，因为怕麻烦或心存侥幸没有申报，结果被安检设备或巡逻犬查出来，那么因为这多出来的$50，您可能面临全额没收、罚款甚至更严重的法律后果。现在的海关检查技术非常先进，各种扫描设备不仅能透视您的行李箱，甚至能探测到您身上是否藏有大量纸质钞票。所以千万不要再用那些过时的、危险的土方法，比如把钱缝在衣服夹层，藏在鞋底，或者塞进随身携带的食品包装里。这种行为在海关看来是典型的有意隐匿，几乎等同于承认这笔钱有问题。即便您藏匿的金额只有2-3千，一旦被发现，海关就有充分理由怀疑您所有的钱财来路不正，一定会对您进行严格审查。根据李安然了解到的情况，很多被海关请进小屋的长辈，除了回答内容有问题，往往还败在了紧张2字上。他们眼神躲闪，说话结巴，额头冒汗。要知道，海关官员每天面对成千上万的旅客，他们都是察言观色的高手，非常擅长捕捉微小的表情和肢体语言。如果您自觉英文不好，容易紧张，李安然教您一个实用技巧：出行前把您的详细行程单、酒店预订确认单、往返机票信息全部打印出来，放在随身背包最容易拿到的地方。当海关官员对您携带的现金数额表示疑问时，您就可以不慌不忙地拿出这些文件，指着上面的日期和地点告诉他们，您看，我计划在这里旅行 XX 天，要入住这些酒店，参观这些景点，所以我需要准备这些现金作为费用。这种有据可查的旅行计划是证明您资金用途合理性的最强有力的辅助证据。另外，关于钱从哪里来这个问题，您也需要有所准备。如果携带金额较大，海关很可能会追问资金来源，这时候您的回答必须清晰、肯定。例如，这是我的退休金积蓄，这是我卖掉一套小公寓的钱，或者这是我多年的储蓄。如果您能随身携带一张近期银行换汇的水单或取款凭条，那就再好不过了。切忌回答朋友给的、帮别人暂时保管或者别人让我带的，这类回答无异于给自己挖坑。总结一下，李安然给所有准备携带现金出国的朋友们几条黄金法则。第一，数额务必准确。海关问您带了多少，您回答的数字必须与您实际携带的总额基本吻合，差个几十块可能问题不大，但如果您带了12000，却只说带了8000，这就构成了故意瞒报，性质就严重了。第二，态度务必坦然，回答问题时要目视对方，语气平和，不要有小动作，问什么答什么，回答要简洁明了，不要画蛇添足，避免言多必失。第三，核心坚持自用，这是贯穿始终的最高原则。
无论这笔钱您未来的真实用途是什么，在过关的那一刻，它必须且只能是您个人此次旅行相关的消费资金。除了现金，李安然还发现不少长辈喜欢带一些家乡的滋补品或特产出国，比如一些风干的药材、海味等。这里要额外插一句，即便您的现金申报和处理的滴水不漏，如果您的行李中夹带了未经申报的动植物制品或食品，如某些鱼干、肉松、种子等，一旦被海关查获，他们会因此对您的整体诚信度产生严重怀疑，进而可能对您携带的现金进行更苛刻、更严格的审查。所以，出门行李务必清爽，该申报的物品一定要申报，避免因小失大。说到这儿，您是不是觉得海关规矩繁琐，甚至像在刁难？其实，海关的职责是维护国家金融安全，打击非法资金流动，严格并非针对个人。正所谓知己知彼，百战不殆。只要我们提前了解规则，掌握沟通方法，过关往往只需1-2分钟。安康百惠一直希望能为大家解读这些生活中细小却关乎重大利益的问题。李安然衷心希望每位出国的朋友都能带着好心情出发，平安顺利归来。如果您觉得这些海关应答技巧有用，请不吝点赞收藏，也请分享给身边有计划出国的亲友。您的一次随手分享，或许就能帮他人避免不必要的损失和麻烦。在接下来的节目里，我还会继续分享海外就医、跨境资金支持等实用知识。如果您还没订阅，欢迎点击加入，让我们一起把日子过得更明白、从容、有底气。最后还想唠叨一句，咱们的钱来之不易，最怕因为不了解规则而在海关飞走或卷入纠纷。多一份准备，就多一份从容。出门前做做功课，过关时记住要点，带上微笑。海关只是例行公事的守门人。如果你有具体问题或想听什么话题，欢迎评论区留言。我是李安然，感谢收听，祝愿大家身体健康，出入平安，咱们下期再会。